大家好，我强哥，今天教大家一个做滑肉不容易翻车的方法。话不多说，整起。做滑肉首选那种眉毛肉或者是前颊肉最好。眉毛肉切薄片和丝丝的都得行。还是先做个葱姜水啊。切好的肉片放入1勺盐、鸡精、胡椒粉，少量多次的加入葱姜水，肉片抓至连熟就可以了。做滑肉首选红烧粉哈，肉和粉的比例1:1，或者是粉比肉多点都得行。红烧粉里倒入冷水，把红烧粉的大颗粒化开，像这样就要得了。以那个勺子为例，2勺开水，1勺冷水，直接用开水容易翻车，少量多次的加入温开水。因为内部很关键，所以我就全程不剪辑的展示给大家看一下是怎么调的。把码好味的肉片倒入淀粉里，抓拌均匀，抓成这样就可以了。水开关小火，依次下入肉片，肉片下完后全程保持小火，煮3-4分钟，这样焖出来的肉片更嫩，也不会混汤。然后用锅铲轻轻推动肉片，这样焖出来的肉片随便啷个煮都不会老。再下入姜片，再开大火打去浮沫。大家觉得强哥那种做法比较科学的，麻烦给个免费的小红心儿。加入少量的胡椒粉，1勺盐，1勺味精，豌豆点滑肉汤就做好了。我是强哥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下辈子不一定还能遇见你，所以我很珍惜，不敢答应。